Clay Cooking Show， 关你尿尿尿。大家好，我是 Clay。Hello， Hi， I'm Kevin。弟弟啊，去澎湖一趟下来呢，有没有什么事情让你印象很深刻的？好多、哦，尤其去我们去船上钓小管，我第一次去钓小管哦，好有趣的事情、哦。第一次夜钓，对，还有很多啦、嗯。不过我觉得夜钓很特别的地方是，你看，哇，你看。哇，第一条是英姐钓，第二条是修明钓的。是，后来你自己也钓上了一条。我钓了好大条，你看我一条都没有钓到，因为我觉得啊，真的那个涂船长很认真的、教我们怎么钓小管，要天色啦、气候啦，还有呢下去什么要几圈，然后又倒回来几圈。你看涂船长还教我们用网啊钓，让我们体验哈、哦，用网捞很辛苦。哇，这样子！而且上来的时候，你看那一天啊、哦，其实他说那天的那个小管算少啊，所以只有几条，可是出来了一大堆鱼，而且里面是有很多那什么扁叶鱼啊，对，小小鱼、你看他煮那个小管面线，其实不用高汤，上很客难的小厨房，不用高汤就小管加面线哦，就很舒服。因为我那天哦，因为那个油味让我想吐，然后想晕船。那晕船了、然后呢吃了这一碗面啊，哇，好舒服哎。对，那种一天下来的劳累啊都没了、我觉得最主要它的小碗面好吃在哪里，你知道吗？当地那个环境里面它很新鲜的食材，然后马上呢用最简单的方法烹调，可是它的爱心，因为厨房真的很爱心。那天那个鱼啊，小小鱼啊，这样吃啊，连骨头可以吃下去。我不晓得哇，那么小条的鱼也那么甜啊，原来只要新鲜啊，哇，那就很好吃。是，所以我们今天就用新鲜的小管搭配新鲜的澎湖来的、小扁叶鱼，还有那个臭巴鱼，这种东西呢，其实真的在平常很难买得到。那我们要来做这个，用小管来做三杯小管，三杯小管，所以你当然一定是小管嘛。对，那当然，如果小管够新鲜呢、我们只要清烤，然后沾一点 wasabi 跟 lemon。所以第二道我们要做的是那个原味小管，原味小管清烤就好了。对，当然我们有额外的赠品，就是因为捞小管的时候捞到了很多的小的扁叶鱼。对，平常他们都丢掉，可是我们那天看到那些鱼它噼噼啪啪的叫的时候，就说哎呦好舍不得。后来他们就说，我说你都丢掉，他说哪有，他们有时候真的渔民也很辛苦，他大的鱼要拿去卖，小的鱼都自己吃。那我发现澎湖有一个很特别的地方，他们吃东西，他们吃鱼吃它的鲜，不重口味。我们去访问很多渔港附近的吃人常常都是过度烹调，可是对澎湖人来讲那种情熊丹丹，对，假完毕。那天其实，在船上有用水去烫，好，那虽然是因为新鲜啊、那没有煮过熟，很好吃。可是我们今天教观众怎么庆小鱼 ，OK？ 我们先来做三杯，好吗？好啊 ，OK。那今天的三杯很简单哦，就是传统这样，蒜头、姜、葱、辣椒、九层塔、可是我们今天比较特别，我们加的那个 lime。哎，这很特别，为什么想要加柠檬汁呢？因为我要小金橘，它是咸的哈，咸跟甜，对，咸还有冰糖的甜亮度。可是我今天加一点 lime， 把它的味道把它平衡掉，有点不一样哦。对，好 ，OK。那我今天很特别，我们今天的三杯是就是用了那个澎湖的，很棒哦。那澎湖的酒厂有没有？真的是 number one。它除了提炼像仙人掌酒啊之类的，它很特别，它研究出这个48度，48度。所以呢，那我们今天做的料理很适合配酒啊。对啊，可是不能所谓的三杯，就是一杯酒、一杯麻油、一杯那个酱油，哇，过度的烹太咸的烹调。那因为尤其这48度哦，我们加就是2大匙一号，其实就1:1啦。那一般他们来讲是像糖啊、酒啊，还有酱油都是1:1，我把糖跟那个麻油都减量了。对，哦，酱油跟这个是1:1，可是只有今天的量我们只用到2大匙。对，如果小朋友要吃，可能1大匙就好了。酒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先来烧这个，因为这个要炒得够香，尤其那个姜啊、蒜啊，那个才会三杯才会香。好，那今天我们用小的小一点的，当然你在传统我们的这个台北市场啊，很难买到小的。如果没有买小的，就买稍微大一点，大概250克到300克。那这个大概
90克到100克，可是通常哈、哦、小管在船上啊，他们就烫掉了，就烫熟，所以你在市场买，通常小管都是烫熟。那今天就是特别哈、哦，我请台北的那个鱼贩帮我找。那通常哈、哦、会这样子，因为不是现捞，所以皮都那个，就干脆把它剥干净。剥掉 ，OK。其实呢，有带这个哈、哦，哦，真的那天现捞上来现抓的那个小管有没有？对，整个晶莹剔透，可是表皮有一层红色的皮。对、嗯、，OK。所以我今天呢。我们这个三杯哈、哦、买不到小，我们用长，然后整个给它干烤，好、哦，因为其实哦，套丢的胆固醇哦几乎没有胆固醇，是我们哈、哦、过油炸会比较油一点，胆固醇比较高一点。所以大家的观念都错了，它反而可以降低胆固醇，还可以呢，它的热量是比较低的嘞。对、嗯、，OK， 那尤其它的这些哈、哦、眼睛里面啊什么，其实都很好吃，所以小的通常哈、哦、我们就是整个。整个我眼睛间眼睛里面的那个眼睛有墨汁，对，其实里面的墨汁也可以吃，对，没错。好 ，OK， 等一下再来做墨鱼面。那我们先来爆香，好、哦，水珠慢跑就可以了 ，OK。那我们不能太热，因为我们要用那个。那我们是要先干爆，再来爆香，怎么？对，干爆，等一下哈、哦，因为这很快，小只的很快、哦 okay。我们先来炒 ，OK。那我们应该先用麻油炒冰糖。no， 先把它爆香。哦，那你当时都跟传统我做的方法不一样的、哦。先干锅来爆蒜头跟姜。对，这很特别。嗯，好，那我们先把它烤一烤。先烤一下。先烤一下。哎，这样有一个好处，我知道了，它可以减少油分摄取，对不对？对，你就是把一些水分烤干。可以另外香气。然后呢，我们就把这个麻油加进来。OK， 有没有闻到麻油香了？有。OK， 把它盖起来，给它炒一下。在里面爆香。对，我们不用把这个姜爆炸到好像翘翘的哈，只要把那个香气哈爆出来就可以了。OK， 冲等一下。OK， 那最重要，等一下冰糖哈，我们要下去给它稍微有点焦糖的感觉。嗯。OK， 只是说一般哈都会煮蛮多 sauce，、嗯、对不对？然后。把这个烩进来，我们然后最后再收汁。对，那我们就是把这个干烤，不要有油，然后呢把 sauce 煮好，不这个下去，关火烩一下就可以了、哦，这样就不会过熟。是 ，OK。好，那有些人哈、哦、是穿烫，穿烫甜分都流失，有点可惜了一点。所以我们今天干烤，最让它更 Q 以外呢，还有留住它的甜分原味。你懂意思吗？这个套 Q 本身哈、哦嗯，我们是靠这个咸度的。其实你现在在讲过程，我一直在回想那些小馆面，真的是新鲜的东西，它的原味会让你回味，你才知道现钓上来的小馆真的好好吃哦。OK， 所以我们这个你看蒜头已经，对对，就是要这样金黄色。对，蒜头已经。啊、我知道了 ，Daddy， 你看刚刚我们这样干烤，再加一点点麻油去煎的时候呢，蒜头就有那个焦香，可是没有焦味。那是一般来讲会习惯那个把油啊去炒那个糖，炒到很油油亮亮，再去上色。可是蒜头就没办法爆香了，对，会被它烧起来呀、啊。你看，对，你看蒜头哈、哦、这样子是可以吃，这样就可以吃。人家就是三杯要吃你的蒜头哎。对，然后姜酱也 OK 了。耶、yeah. 哦，爆到酱好，那我们现在冲下来了，葱白 OK， 葱白可以选厚一点的下来，辣椒先不要下哦，因为有时小朋友要吃哈、哦，你这样子会太辣了一点。好，那我们现在上冰糖，在一边。那冰糖我们今天是用碎碎的冰糖 ，OK。那冰糖一下来哈，我们用转小火咯，刚才用中小火，现在把火转下来咯。盖子给它化一下。对。OK， 好，那我这边要烤我们的套 Q 了。你看，水珠哦，因为油脂要小，水珠要快跑变小粒。OK， 那小小条蛮快熟的 ，OK， 好、哦，那我先把这个哈、哦，我们腌的葱姜蒜酒汁，哈、哦，腌好了把它擦干，葱姜蒜酒汁哈、哦，腌好哈、哦，去腥，然后把它擦干，然后呢，哎，你为什么这里有一个比较大条的？我要切断，因为买不到啊，有些买不到、啊，万一你买不到那么小的小管的时候，小小管没有的话，你买整个大条的，我们也建议，一般人家都会切开再去炒，再去烧，对，甜分容易流失。我们反而是整条干烤，再来切，对不对？对，再来切哈，然后你的甜分比较会在 ，OK， 好，那我们就是这样子放下去就好了。因为
为什么？你记得那天我们钓小管的时候啊，我刚刚看镜头啊，起来的时候是透明的，透明的，对啊，后来会变红，那个很 fresh 啊，后来变红了，后来变红，它的颜色吧，上岸之后就变红了。那我们这个呢，把它连头这样烤，哦，它其实这样子在逼腥味，哦，这样子把它烤。我不用咸度哈，因为我今天有酱油的咸度就可以了，很简单吧？这样子又胆固醇低，那我又逼掉那个腥味。嗯，而且这样的干爆法完全不用油，不用水，它的肉质更 Q。好，对不对？我们就给它中火，我给它那个50秒。50秒给他，好 ，OK， 那我们来看一下这边，OK， 耶、化了，有，你小小火给它盖起来哈、哦，真的，谁说炒糖要很多的油跟水，不需要的，对，嗯，好，那我们现在呢，稍微给它化了哈、哦，它会变有点 chocolate， 等一下，转色，对，转色 ，OK， 很美哦，然后我们等一下再呛一点酒，最后呢。再加这个，对 ，OK， 酱油、酒。其实我觉得那天我们在夜钓小馆的时候，我觉得特别有感动，就是那个土转长，每一次这样出海的时候，小小一条船要载30-40个人，甚至50个人，他要承担那么多人的安全，可是他还是很有爱心，不仅要教大家怎么样钓小馆，还有呢，他就是每一次一定煮，有时候他也安慰大家，真的有时候听说隔天。去的人啊，一条都没有钓到。对啊，我们那一船算有钓到啊。他以为安慰大家，不管你有没有钓到，他就煮一锅小馆面给你吃。好，我先把酒呛下去哦 ，OK， 因为我们糖加的不多，大概这样 OK 了。看个时间，我来看一下 ，OK， 好、这个把它翻面 ，OK。小条哈、哦，所以它很快熟，所以我们要把它就是大概50秒把它翻面。刚才我因为动到火，很可惜。哦，对，没有关系。OK， 烤到有点金黄色。OK， 然后再给它盖半分钟。下去和一下，再呛酒酱油。OK， 好，我们这边可以呛酒喽。嗯。呛酱油。哇哦。OK。酒意十足哎，达令。我看一下他的，他会不会太醉啊？哇 ，good， yummy yummy。好 ，lemon 可以下来了。啊 ，lemon 就是这个下，对，金橘汁。金橘汁，一定有不一样的感觉。对，好，那我们要把它下来。这种是新式的健康小馆，三杯小馆。OK， 那我们剪刀给我一下。剪刀来。我要把这个放下去，要快速。这个整条放大的就把它剪三段，那剪圈圈，对啊，就剪这样，你看很蓬很嫩，有没有？对哦，这样又不会缩，那又有达到哈，它的汁不会流出，然后又完整又 Q， 所以这样子是很健康的方式。对 ，OK。好了，我这个关火咯，那我把这个拿起来。好。连头，给它。观众朋友，你没看到，我们也可以在家里做简易的三杯，不一定。不要把它聊到头掉。三杯很多人习惯觉得要油多、酱油多，然后酒多，然后糖多，就烧烧到黑黑的。其实我们可以做很清爽的。九层塔下来一下，现在吗？菜多吧，盖盖盖，好了，有一点 ，OK。你要庆余也可以放九层塔，对，好，把它盖一下，摇一摇，摇一摇，然后我们这边来庆余，余我可以先放下去 ，OK， 可是先不开火，好，余要冷锅，好，我们看一下，就这样，那么简单。
哇，好香哦！哦，真的，我已经流口水了。你看，这样就 OK 了。嗯，再给它稍微上色。可以了，不要上色，因为这样子很好吃，主要是吃味道。不要烧到上到干干扁扁吗？哇，很香。Perfect。这个朋友要小一点哈，很好，很棒。我可以试一点点小头吗？可以啊，来，我这边来烤。那我们这个鱼哈，其实那天这个是船上来的，先趁热吃哦。对，好不好吃？好甜。你看这样子煮哈，买不到小的，用这样煮，这样很棒，真的。Okay. 好吃好吃，那我们这个就 OK 了，这么棒。然后呢，我这边这个鱼哈，那天我们在那边哈冷冻的鱼，原叶鱼，对，原叶鱼来再一些些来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先把这个鱼哈，先把它沥干，这个是冰水来的。那用柠檬皮哈给它洗一下，有防腐哈，又有那个鱼的柠檬香，很棒。OK， 好，那我们就下来腌。葱姜蒜九支，葱姜蒜啊，有些破了。没有，这个是那个臭鲅鱼，它本身就会有一些。哦，不要下。哦，不要下，因为我们是请他们特地冷冻过来的。对。这很不简单，平常就不冷冻最好吃。好，那我这边呢，把它腌，葱姜蒜九支一点点。这是扁叶鱼，对不对？好，那我要铺底下，因为它比较大条，可是没关系，它薄薄的，也是蛮快熟的。OK， 好了，可以了。那我们这个，对，把这些姜铺底下，冷锅 ，OK， 把它铺底下，姜片 ，OK， 然后蒜头 ，OK， 然后葱。全部把它铺下面，然后这个鱼哦，腌了葱姜蒜酒汁，把它稍微大一点的，你还没有大一点的，对，把它放下面。OK， 这个骨头要拿起来哦，吃的时候，好啊，这个的话是整条可以吃，小的臭鲅鱼就可以整条吃。对，好了，放一些在底下。OK， 很好了，那我们腌好的这个葱姜蒜酒汁这个。把它放下来 ，OK， 够了吗？好，没有关系，它冷冻的，有些解冻哈，有点破破，没有关系 ，OK， 最重要要新鲜，所以这个在船上。英姐有讲说，尤其像这个臭鲅鱼啊，一旦冷冻啊，再去请，一般都很难请。那腌的不要下来喽 ，OK，OK， 那我们加一点那个。碱性酒，对，好，有点酒香，然后再加一点泡泡剂 ，OK， 好啊，简单吧，干单，对，哇，今天做的都非常简单。然后我今天呢，盐呢用那个一点海盐，很少。好了，我现在呢就要把它开火了 ，OK， 开火给它。哦，不能小火焖哦，小火焖的话，或许你焖到烂烂哦。好，我们先给它一分钟浸到水汽出来。好，那我这边呢来吃最原味。如果你的套 Q 很新鲜哈，好，就是这样子，很简单。我们就是已经腌了葱姜蒜酒汁，把它撒一点盐。OK。哇，那我觉得真的有好的海鲜的时候，在家里这三一下子就做完三道菜了吧？对呀、啊，就是最好海鲜只要新鲜哈，你就是这样胡椒盐烤就 OK 了。OK。那我们就是把它放下去 ，OK， 然后这个把这个头眼睛可以吃，把它放在这边 ，OK， 再撒一点，然后撒一点胡椒，胡椒，胡椒其实要翻面再撒会比较好，一点点就好了 ，OK， 那么薄的那个肉哈、哦，给它50秒，等一下翻面哈、哦，再半分钟就差不多了。50秒，肉比较厚，可能要一分一分哦。
所以你记得那天我们在船上在夜钓小馆的时候呢，船长是煮小馆面线给我们吃，我们煮了什么呢？我们就是最简单，就是清烤套丢，清烤小馆。哇，那些游客啊也夹就滑腻呢，他们说没吃过这么甜过。对，你的鱼要加一点九层塔，对不对？啊，对，鱼可以清一点九层塔。刚等下那个三杯也可以加点。五十分钟没有水汽出来哦，我们要再加。好，给它要水汽出来，因为今天煮的量比较多。嗯 ，OK， 那我们这边很简单 ，wasabi 来调，因为刚才这个忘记加辣椒片，等下加热我再把它放。很可惜。好，那这里呢，我们今天做原味小馆吃法，你可以直接吃盐加黑胡椒，也可以什么呢？就是在这里 wasabi， 我们来加一点不一样的。加柠檬汁 ，fresh lemon。嗯，其实哈，你如果挤一点 lemon 哈，这样调一调来沾，哇，真的很新鲜的海鲜来这样沾着，我觉得很棒。那对于一下子不能吃太呛的人，又不会觉得太呛。好，可是有柠檬的甜。哇哇哇哇！哇，好可爱呀、啊！你看，好棒哦。OK， 把它翻面。耶、yeah ，好有烤鱿鱼那种感觉哦！等下站住好吗？好，开花了，哎，刚好对。哦，完了！半分钟，我觉得那个香味盐烤的感觉好香哦。好，撒一点黑胡椒吧。嗯，对。OK， 那我来看这个鱼哈、哦，这个鱼 OK 了吗？好。有没有水汽出来了？嗯，快了，快了。啊，还没哦，来，对，九层塔一些下来，一点点来。这样子请，这个鱼啊、哦、会很甜，不要加水哦。如果你用很多水去烫啊，那很可惜那个鱼。好，这个、哦、这个好了、哦，这个好了，这个好了。我们要怎么沾瓦萨比？盛盘，然后剪。盛盘。OK， 那我们就把八爪鱼直接点吧，点盘、啊，点盘啊，嗯，好吧，可爱，乖乖，吸盘，嗯，那待会我们要吃，我们用剪刀剪就 OK 了、啊。那我就给它翘起来了，嗯，就给它卷卷的，嗯、啊，一个卷啊，对的，然后一个剪开，两个卷好了，嗯，等一下我们再剪。好可爱啊！这样子呢，真的很有香气。我觉得小时候我们知道戏棚下烤鱿鱼就这种感觉。这里，嗯，哦耶，爽菜，爽菜，你端那个好鱼，等一下上。OK， 哇，这个很健康的三杯套丢小馆，还有这个更原味、更简单的原味小馆，还有很简单的庆扁叶鱼哦。一起来复习材料，还听营养师到底怎么说。嗯，大家好，我是营养师吕秉元。今天呢，我们做了几道啊海鲜的料理哈、哦。那首先我想跟大家谈一谈这个扁叶鱼这一道料理哈、哦。像扁叶鱼这样的一个比较啊鱼体比较小的这个鱼啊哈、哦，那因为我们吃的时候呢，往往就是会啊连这个鱼肉跟鱼骨啊哈一起把它吃下去哈、哦，所以呢它是一种补充这个钙质啊非常好的一个方法哈、哦。特别是针对于就是说不喜欢喝牛奶啦哈，或者是不习惯喝优酪乳啦，或者吃优格啦，或者是吃这个 cheese 的这个观众朋友来说啊哈，那么我们吃这个小鱼呢，就是一个补充钙质一个很好的方法哈。那但是我们平常吃这种小鱼料理的时候啊哈，大部分它的烹调的方式可能都是腌制的方式啊哈，或者是说用辣炒的方式哈，那这样这些方式可能都会让我们吃的比较多的盐好吃到肚子里头去，那这个也不是很好的一个方式。所以今天呢，我们的这个扁叶鱼的这个料理，我们用树脂啦、姜啦、蒜啦，哈、哦，作为用这种很比较简单的方式来料理，哈、哦，又有食物的美味，又能吃到健康，又能补充到钙质，那我想这个是蛮值得啊，大家来好的一个学习的啊、哦。那另外今天的其他的两道呢，都是用这个小馆来做的哈、哦。那么其中一道这个三杯小馆呢、啊，哈、哦，对于喜欢吃三杯料理的朋友来说啊，哈、哦，一定是看了之后哈、哦、是食指大动哈、哦。那么可是这个三杯的料理里头，往往大家也可能就是会担心说这个
油脂比较多啦，或是盐比较多啦，调味料太多的这些问题啊。那第一个，今天呢，我们节目里头介绍的这个方式，烹调做这个三杯的方式啦，就是教导我们大家，就是说，其实你用今天这样的做法，那刚刚讲这些调味料都不用加太多，那另外呢也有三杯的美味啊。另外今天很特别，就是我们教导大家可以在同一餐里头啊，你一样吃三杯的同时呢，其实你也可以做这个原味料理，原味的小馆一起来搭配啊。那这样的一种吃法，我觉得很像是我们在去外头餐厅打牙祭的时候，你常常就会吃到活鱼三吃啦，或者是说这个烤鸭三吃哦，这样同样一个食材，可是呢我们在同一餐里头啊有不同的做法哦。那这样子呢，既能够让这一餐吃的感觉上好像比较丰富、比较多元、比较有变化哦，新鲜感之外啊，那其实呢像今天这个小馆，你一半做三杯，一半做原味啊，那你就不用担心说，这个好像三杯吃的太多，那会有刚刚讲的这些油啦、盐啦太多的啊，这样的一些问题。好，那这样子能够让我们在吃到美味的同时呢，也能够吃出健康哦。好，那接下来呢，我们就来看看呢，今天这三道菜的热量。三杯小馆一人份里头，蛋白质20公克，脂肪8.5公克。糖类4公克，纤维0.6公克，热量是172.5大卡。原味小馆一人份里头，蛋白质19公克，脂肪8.5公克，糖类跟纤维都是零，那热量呢是152.5大卡。